看，咱们课今天第18个男孩了。男孩都有什么稀奇的？不是，18个都是男孩。 18连阳，咱们建院以来还是头一次18连阳呢。 18连阳不好吗？那倒也不是不好。哎，小叶，咱们待产的孕妇还有几个？今天没有待产的了，有也是先登记住院，没有待产指标，产房都已经开始消毒收拾了。不对呀，要都是男孩的话，谁来掌灯呢？啥掌灯啊？打扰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夫，我这预产期都超1周了，它就是不发动。之前 B 超显示我孩子头大，我怕到时候顺转剖受2次罪。刚好呢，我婆婆说这个月就今天这个日子好，您看能不能麻烦您顺便给我安排一下剖腹产？哎，小叶，跟产房说一声加一台手术。主任，都这么晚了，为什么还要同意他加台手术啊？别问啦，你看看 B 超，她这台是不是姑娘？还真是啊。对呀，她要不来谁来掌灯啊？